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推肺经的方法。很多人问我嗓子不好、咳嗽或者肺气不足、容易疲劳怎么办？我的回答就是让他去推肺经。很多人呢，他不知道该怎么操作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就把这个简单的方法为大家讲一下。我们推这个位置呢，就是把我们的手臂伸出来，伸出来以后，从我们的肩关节这里，好，你就是肩关节最上面这个地方就可以，这样我们比较好找。手掌放在这里，然后向我们的大拇指这个方向去推。好，开始。好，我们这样做的话，一般做多少次？做的少了的话，也没有什么效果，也不是很明显。我建议大家最少做100次，就是你每天这样去做100次，做完了以后呢，你能感觉你整个手臂它会发热，而且是温热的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才能做出来效果。我还有人问，推多久才能见效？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，有的人呢身体比较好，恢复的比较快，有的人的问题比较严重，然后恢复的比较慢。所以说，根据自己的情况，坚持去做。方法简单，坚持是最好的疗效。做完一次，也要把另外一次也要做一做。好，如果你肺气不足，容易咳嗽，可以试一试这个方法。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，或者和我私信。谢谢。